位菩萨，阿弥陀佛。很多熟悉的面孔。欢迎各位菩萨，都是莅临圣典教育基金会来参加无尽的身教今生与师父有约这个系列讲座。第一次来的菩萨有吗？有没有第一次来的？你们是来听果教法师，跟果教是熟。这个系列讲座进行到现在已经有大概8个月的时间了，8个月很快哈，时间过得很快。我们这是法师跟居士轮流法师这个身教、言教，在这里跟各位做分享跟报告。我们今天请到的法师，认识的大概比较少吧。认识的菩萨大概比较少，不认识法师的请举手很多，不认识他。那个因为果教法师他比较，如果是在中立那个地方的菩萨就很熟了，因为果教法师他派驻在斋明寺的时候，有一段期间，那把斋明寺从一个比较没有指数跟章法这样的一个我们接管的这样一个事业，在果教法师的引导之下，斋明寺变成是非常有朝气，然后非常有龙禅家风，而且是师父精神的一个正进佛教的道场。我讲果教法师用好多年的时间，在斋明寺这个地方用心良深那果教法师是花果山体系里面非常优秀的一位法师，他的工作能力、行动能力跟结断能力都是非常强。那我想有很多可以给我们居士做表率跟学习的地方。从他的身上我们可以看到师父度化众生的一些边缘，可以从果教法师的身上展露出这样的风格。今天晚上很荣幸，我们请到果教法师，跟他鼓掌欢迎他。好，是董事长，诸位菩萨，阿弥陀佛。非常惭愧哦，其实师菩萨做这样的一个介绍，真的是其实个人感到非常的惭愧。其实身为师父的弟子，还有很多没有学习好、没有做好的事情，只是呢，一切都在尽力的学习啦。那当然，这辈子最有福报的事情，就是成为师父的弟子。那当然，诸位菩萨也是很有福报嘛，你们也直接从师父的，虽然你们没有落法不过你们也都是成为师父的很好的在家护法。那今天会来的因缘呢，其实说真的要非常的感恩施董事长给我这样的一个机会。其实我一开始我也觉得非常惭愧因为如果要分享师父的身教，应该来讲我们老中青的这个3代来讲，应该还不用轮到我。可是施董事长呢，他就觉得说，其实真的是董事长他就有那样子的磁力他开口的事情，你好像没办法拒绝，你有没有感觉？所以我今天其实是抱着感恩施菩萨的一份心来做这样的一个分享尤其施菩萨他在我们几年前，我们曾经办了一个这个健身行脚僧团办了一个健身行脚报师恩的一个僧团的活动，那由施董事长来做协助策划。所以你可以看到施董事长真的是一个，从他身上真的是可以看到师父的慈悲的影子他规划的多细腻，他在事前他都会教我们僧团，当天你们要怎么走路，然后你们要只要很
很轻松的带个水，然后其他的事情都由他打理。所以当天的行程其实从文化馆行脚到法鼓山，我们走了多久？11个小时。那这11个小时，你看他一个人哦，那个大菩萨他也不想麻烦太多的护法菩萨，就他策划，然后带整个大僧团，其实那时候也有100多位僧团法师一起参与这个整个的一个健身行脚报施恩的活动。那这当中其实应该挑战性困难度蛮高的，如果都是带男众的壮年青年都比较没问题，可是他带的是100多位男女众的法师，而且从来没有试着说从这样子北投走路行脚到法鼓山，所以其实这当中啊，这个师菩萨多亏了师菩萨，他非常的细腻，他在当天他就管控那个什么这个行脚的步伐。因为这非常重要，如果走太急、走太快，11个小时的行程，这当中可能很多人会倒下来。那他也做了非常好的一些措施哦，走不到的，或者是那个当途中需要任何东西啊，只要法师们挥个手，他们就护法菩萨马上就会往前来。我还记得另外一位是四边华菩萨，他就走在我们僧团。师董事长是走在我们僧团的最前面，就稳稳的带着我们一步一步的往前行。那施秉华菩萨就在我们队伍的这个左边啊，就是维护在我们僧团跟就是我们的动线跟马路的这种安全，就这样子来回的，只要我们法师有什么需要雨衣需要什么，他们马上就过来，而且真的就在每个路段的路口都帮我们指挥整个的交通。这沿途其实这11个小时来，真的是施董事长跟施秉华菩萨照顾我们非常多。这当中我们就可以感受到，真的是以2位其实都是董事级的董事长级的这样子这么慈悲用心的照顾我们，真的非常的感恩啊！真的从他们身上就看到师父慈悲的影子啊！不知道是不是因为信师，所以都这么大的布施心，都这么大的慈悲哦，非常的感恩。那其实要形容我们跟师父之间如果以我个人来讲，倒是有一个老禅师跟小徒弟的这个故事哦，我觉得这样可以形容出我们跟师父之间的那种关系哦。有听过吗？老禅师啊，他也跟小徒弟们住在寺院里头。那有一次呢，这个老禅师就在寺院的这个庭院漫步经行。那他就看到什么？看到墙边的角落有一张椅子。那他就想，这张椅子代表什么？有徒弟呢都会爬墙出去，所以呢，他就把椅子收起来。那如果是你们会怎么做？他的老禅师呢，他知道徒弟就是翻墙出去翻墙出去做什么事情？老禅师发现了以后，他就去把椅子收起来。然后呢，他在晚上的时候，他做了一件什么事？他就去蹲在那个椅子的原地。他要做什么？哇！所以这个徒弟啊，一翻墙过来，因为晚上回来的时候，还以为是踩着椅子，然后就翻回来。结果呢，踩的是谁？哇！踩的是师父的肩膀结果当他站定了以后，他发现，这个不是椅子但是那老禅师那就稳稳的站起来，如果是我们的话，我们会怎么样？我们对孩子会怎么样？可能是就是炮轰一顿这老禅师呢就跟这个小徒弟讲说，夜深了，天很凉，赶快去加一件衣服，好，赶快回寮去休息。哇，这个弟子会怎么样？